我的名字是 Natalie Bro， 我在洛杉矶南加州住了有50多年了。通过选举，我要留下一个更好的世界给我的子孙。我跟我的母亲呢，都是要用邮件投票。我的母亲是95岁了。这样子呢，是给我们充裕的时间了解我们要选的人，尤其在这个疫情的时候呢，提早投票可以保证大家的安全。